رژیم خبیث اشتباه کرد. כוחות ההגנה שלנו פרוסות. אנחנו ערוכים לכל תרחיש, הן בהגנה והן בהתקפה. איראן will bear the consequences for choosing to escalate the situation any further. Until the last drop of blood.欢迎收看《伊朗报复》特别节目，我是田童，在我身旁的是时事评论员郑浩先生。郑先生好。田童你好，大家好。炸馆事件之后，伊朗在愤怒当中展开报复，而破天荒的直接攻击以色列，伊以对决如何收场？而伊以紧张又会如何极限挑战美国的中东政策？今晚的节目我们邀请到的是德黑兰现场凤凰卫视驻伊朗记者李瑞，耶路撒冷现场凤凰卫视特约记者胡小雨，还有纽约直播室凤凰卫视驻纽约记者陈英谦，将分别带来各自的最新回应。而加沙战事久拖不决，群狼环伺之下的以色列能否靠一己之力全面扩大和升级战争呢？中东局势是否正在走进危险深水区？今天在北京直播室邀请到的是军事专家王云飞，北京现场中国现代国际关系研究院中东所副所长秦天，以及在我身旁的郑浩先生，同大家一同分析和解读。我们首先关注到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13号晚到14号的凌晨，对于以色列发动了大规模的导弹和无人机的袭击。那么这是伊朗首次从其领土向以色列发动攻击，而以色列军方称拦截了99%的来袭飞行物，袭击造成以军的一座军事基地轻微受损，此外至少12人受伤。密密麻麻的导弹和无人机飞临以色列上空，以色列防空系统启动拦截，防空警报响彻夜空，耶路撒冷、特拉维夫等多地传出巨大爆炸声，大批以色列民众尖叫着跑向防空洞躲避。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14号发表声明，宣布向以色列发射了数十枚导弹和无人机，以回应以色列犯下的众多罪行，包括4月1号袭击伊朗驻叙利亚使馆领事部门建筑，导致伊朗在叙利亚的数名指挥官和军事顾问身亡。以色列军方表示，伊朗此次向以色列发射了300多枚导弹和无人机，包括170架无人机、30多枚巡航导弹和120多枚弹道导弹。不过，99%都被拦截，只有数枚弹道导弹抵达以色列领土，对以色列南部一处军事基地造成轻微破坏。以色列第12频道电视台就引述一名以色列官员的话指，将对这次袭击做出重大回应。伊朗的代理人和盟友据报也参与协同发动袭击。一名也门政府官员表示，也门胡塞武装参与了伊朗针对以色列的空袭行动。另外，巴勒斯坦伊斯兰抵抗运动哈马斯表示，伊朗的行动是对以色列早前袭击伊朗驻叙利亚使馆应有的回应。俄罗斯国防部就指，配备有匕首高超音速导弹的沙波什尼科夫元帅号护卫舰已通过苏伊士运河进入地中海。受伊朗空袭以色列影响，以色列、伊拉克、黎巴嫩、约旦一度宣布关闭领空，阿联酋航空、科威特航空、美国联合航空等多家航空公司宣布取消部分航班或改道，伊朗多座机场宣布取消航班直到15号。以色列14号上午7点半重新开放领空，并陆续恢复航班运营。伊拉克、黎巴嫩、约旦也已重开领空。凤凰卫视综合报道。伊朗武装部队总参谋长巴盖里在14号表示，伊朗已经结束了对以色列的报复性打击。他还警告，如果以色列做出回应，伊朗将做出更强烈的挺进。
据伊朗国家电视台报道，巴盖里对伊朗媒体表示，此次行动成功完成，达到了总目标。这次行动的原因是以色列越过了红线，袭击伊朗驻大马士革的领事处。و این عملیات از نظر ما خاتمه یافته است و قصدی بر ادامه این عملیات وجود نداره اما چنانچه رژیم صهیونیستی اقدامی رو علیه جمهوری اسلامی ایران چه در خاک ما و چه در مراکز متعلق به ما در کشور سوریه یا جای دیگری انجام بده عملیات بعدی ما بسیار بزرگتر از این انجام خواهد شد巴盖里说，已经通过瑞士驻伊朗大使馆向美国传递消息，警告美国，如果参与以色列的攻击，美国在地区的军事基地将遭到攻击。凤凰卫视李维珍、凯穆森对海南报道。伊朗称，目前伊朗军事打击的成果数据还不完整，但是基于现有的内容，此次行动比预期的更加成功。而以色列国防军发言人则表示呢，伊朗发射了约170架无人机、30多枚巡航导弹和120多枚弹道导弹。以军还通报，除了直接从伊朗境内军事基地发射的无人机和导弹，其他一些武器是从伊拉克和也门发射的。而与此同时，黎巴嫩也向以色列发射了数10枚火箭弹。以军表示呢，是拦截了99%的伊朗的导弹和无人机。马上请出军事专家王云飞先生给我们进行分析。王先生您好。你好。我们看到伊朗这一次是直接下场攻击以色列，您认为有几个特点呢？而以军反导系统，我们看到在第一波次的拦截行动是比较积极的，但是后续似乎是有一些后力不足，您怎么样看？伊朗这次的袭击行动可以归纳为这么几个特点，一个呢是速战速决，打完了之后，他的国防部和驻联合国代表马上就宣布这次战争行动结束了，没有拖泥带水，没有再有第二波、第三波次的袭击。第二个呢是饱和攻击，正如你刚才所说的，发射了100多枚的弹道无人机。几十枚的弹道导弹和100多枚的这个几十枚的巡航导弹和100多枚的弹道导弹，这样密度大的这个攻击行动啊，在俄乌冲突当中啊都很难见到。当然，伊朗方面是有它的设计的，这么高密度的袭击行动，就以色列防空系统来讲啊，它难以对付，同时开辟那么多通道拦截这些空中目标。第三个呢，是它的目标啊比较集中，就是为了打击向伊朗驻叙利亚领事馆发动袭击的这个军事基地和空军的机场，目标呢是非常的集中。以色列方面称呢，拦截了99%的空中目标，这个数据呢恐怕有待证实。就我个人的观察，提供的这个画面情况来看，似乎没有达到99%的这么一个效果。当然了，以色列它的防空反导的能力还是比较强的，它的铁穹系统呢，既可以拦截无人机，也可以拦截部分的巡航导弹。拦截无人机的概率呢，相对来说要高一点。伊朗可能发动袭击的无人机是沙希德136，这型无人机呢，速度比较慢。飞行的高度也不是太高，所以拦截这个无人机肯定要比拦截那个火箭弹命中率要高多了。拦截弹道导弹的这个概率啊，应该说很难达到99%。尽管说伊朗发射的这个弹道导弹可能是塞吉尔导弹和海巴尔导弹，但是这些导弹它的末端速度啊也达到了5个马赫速，而伊朗的反导导弹在末端拦截的最高的速度，也就是在5马赫左右，但是你要达到99%，这个太难了。拦截巡航导弹的概率呢，也要高一点。巡航导弹就相当于一个飞机，大概它的速度只有800-900公里每小时，拦截这个的概率可能能达到90%以上。所以总的归纳下来，拦截它的无人机和固定翼飞机可能达到90%以上，但拦截弹道导弹这个概率啊，应该不会达到90%以上。
好，谢谢王先生给我们带来的分析啊。像王先生所说，这是一场速战速决的攻击，但是伊朗是第一次破天荒的直接攻击以色列的本土。马上请出的是中国现代国际关系学院中东所副所长秦天先生给我们进行分析。秦先生您好。你好。伊朗呢是从来没有正面攻击过以色列的，这一次是因为大马士革领事馆遭遇的袭击而发怒啊，首次从自己的领土直接向以色列发射炮弹。您认为这对外界传递出的是怎么样的信号？我觉得这次伊朗对以色列的本土实行这么大规模的这种空袭，确实是向外界传递了两个非常强烈的信号。那么第一个信号就是伊朗要向外界传递他坚决维护伊朗国家安全、国家尊严这个信号。我们知道4月1号以色列轰炸这个伊朗驻叙利亚的使馆的建筑，同时炸死了当时正在其中的伊朗革命卫队的高级将领扎黑迪。那么这种炸馆包括炸人的这种行为，其实是对伊朗国家主权的一种严重的侵犯。那么我们也注意到伊朗的最高领袖就在这次空袭报复之前的几天，他曾经有一个表态，他说以色列对伊朗驻叙利亚使领馆的这种袭击就相当于对伊朗本土的袭击。所以我觉得在这种严重的主权受到侵犯的情况下，那么伊朗这一次他一定要做出强有力的反制。那么从这一次今天凌晨的情况来看，那么伊朗选择了这次大规模的空袭报复，那么他一方面是要安抚国内的民意，对国内的民众传递出他维护国家安全的这种能力，那么同时要向国际社会去展示他维护伊朗的外交尊严和国家主权、国家现代民族国家的这种主权原则的这种强烈的这种信心和能力。那么我觉得第二个伊朗需要向外界传递的信号就是说，伊朗他坚决的维护他在中东地区的这种影响力。我们知道扎黑迪也就是4月1号在以色列炸馆事件中身亡的伊朗革命卫队的高级将领，他实际上是伊朗与黎巴嫩真主党联系的一个重要的人物，他也是伊朗在叙利亚进行策划或者布置对以色列袭击的这么一个关键的领导人员。那么他的身亡实际上是以色列在打击伊朗在中东地区的影响力，那么这恰恰是伊朗最为珍视的他的国家能力的一个方面。我们知道在伊朗79年革命建国以来这个40余年中，伊朗对外行为的一个重要的原则就是与中东地区的这种反美、亲伊、反以的这种武装组织建立各种各样的联系，那么协同组建一个他们自己称为抵抗阵线的这么一个团体，那么这是伊朗对外战略的一个重要的支柱。是。那么在扎黑迪被身亡之后呢，那么我想伊朗必须通过强有的力的报复来重新传递他维护他地区影响力，同时显示他对中东地区这种亲伊朗武装组的这种领导力，我想这也是伊朗要传递的一个重要的信号。好，谢谢秦先生给我们的分析。那其中的一个信号看来是在伊朗国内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呢？在伊朗革命卫队14号凌晨发动空袭之后，部分巴斯基的民兵和市民自发来到巴勒斯坦广场进行庆祝，感谢革命卫队发动对于以色列的回击。凌晨1点半的巴勒斯坦广场欢乐如海洋，数百名民众自发来到这里，高喊打倒以色列的口号，挥舞伊朗国旗，燃放烟花，鸣响车笛，用各种方式表达自己的高兴之情。有民众表示感谢革命卫队的行动。至于此次空袭后可能产生的战争风险，在场的大多数人都表示不害怕，准备战斗至死。I just said we are down for it until the last drop of blood. We are not afraid. 就在伊朗当局发动了对以色列的空袭之后，不到半个小时，午夜的巴勒斯坦广场就聚集了上百的民伊朗民众在这里欢呼庆祝，大家高喊口号，燃放鞭炮，仿佛是在庆祝一场足球比赛的胜利，而不是一场战争的开端。从今天晚上开始，地区局势会骤然升级。未来会发生什么，没有人会知道。方卫视郑凯里日穆森乌克兰报道。而面对伊朗密集的导弹攻势呢，以色列有年轻人表示说会如常的生活，因为在过去的6个月他们已经习惯了这样的常态化的袭击。
Actually, all heard about the attack of Iran, but we're not afraid because we went to celebrate birthday of one of our friends, and we already got used to being attacked for the last 6 months. So for us, it's just a usual night in Tel Aviv. 为了避免局势重大升级呢，伊朗的报复被普遍认为是可控的和非升级性的。相关话题马上请到时事评论员郑浩先生给我们分析。郑先生，我们看到呢，现在有种观点认为是，伊朗呢现在的这样的一个策略是既能够保住颜面，同时呢又是相对有理智性的报复。您认为在炸馆之后啊，本身就觉得自觉理亏的以色列，他现在是有一个什么样的计划，还是说会坐以待毙？首先呢，来看德黑兰是不是理性的、可控的？其实呢，我们现在也不清楚啊，有可能呢，德黑兰他有进一步的一个考量，在进行了第一波的报复行动之后，未来一段时间采取什么样的一个行动，再次的惩罚以色列？其实呢，并没有非常明确的情报或者相关的消息与透露，也就是说呢，德黑兰是否会采取行动，完全要看以色列、美国以及其他各方的一个反应啊。其实呢，德黑兰说的也很清楚啊，如果以色列，再次的要打击德黑兰的话，那么不排除会对以色列包括美国在内啊发起更致命的攻击。另一方面呢，就是虽然以色列伊朗马上就打住了啊，没有再进一步的发起第二波、第三波的啊大规模的一个攻击，但是呢，我们看以色列方面。似乎呢，其实并没有完全的停止，或者是呢，做出对这个伊朗进一步打击的有关的一个决定。首先一个消息呢，就是以色列的政府它授权战争内阁对如何来进行反应啊，完全由全由这个战争内阁来决定啊。这样的一个信息呢，就是说，我现在把权力交给战争内阁来决定。如果说战争内阁不做出决定的话，怎么向以色列的政府和以色列的军队以及人民来交代呢？那换句话说，就是逼迫战争内阁内塔尼亚胡国防部长组成的这样的一个战争内阁，还包括穆萨德、这个辛贝特、情报机关，这个战争内阁他就必须要做出一个反应啊。这个反应到底是什么还不得而知。但是呢，第二一点，以色列的本性大家都很清楚，内塔尼亚胡多次说，谁要伤害我们，我们就会伤害他。那么这次呢，虽然伊朗的大规模的一个攻击并没有对以色列造成大规模的一个伤亡，但是为了要教训德黑兰，以色列有可能会保留在未来的时间通过某种方式来进行报复啊，有可能是直接的打击，也有可能是通过其他的方式，比方说猫捉老鼠的这种方式来对伊朗的定点的目标来进行袭击。因此下一步这个行动看来是由以色列来掌握，而不是由德黑兰。好，谢谢郑先生的分析。我们看到伊朗称呢，打击以色列结束，如果再犯将更加严厉。最新消息，马上连线本台驻伊朗记者李瑞。李瑞，你好。你好，婷彤。来给我们带来伊朗国内现在是如何回应此轮报复空袭的成果的？而面对以色列可能的反扑行动，伊朗下一步有什么样的计划？好的，婷彤，现在呢，就是伊朗的军方已经发言，称这次的行动呢是非常成功的，也达到了预期的目标，而且呢，这次的行动呢是旨在回应以色列的做法，旨在惩罚性是有限的反应。那么现在呢，最新的消息呢，就是伊朗外长阿卜杜拉西扬，刚刚召集了各国的使节，发表讲话。他在声明中说呢，就是伊朗呢这次的打击是有限的、精准的打击，而且呢，伊朗无意来继续进行打击，所以呢，伊朗呢现在是保持一种克制的态度。但是如果受到了侵略，伊朗将予以严厉的回应。阿卜杜拉西扬还警告地区的邻国，如果让美国利用他们的领土来帮助以色列，那么这些国家的这个美军基地将会受到攻击。另外呢，最新消息呢，就是伊朗的外交部刚刚召唤了英国、法国、德国的大使，对他们呢进行抗议，因为呢认为他们对于伊朗的这个做法予以的谴责是一个不负责任的做法。而且呢，伊朗总统莱西呢今天呢也是发表了声明，称赞这次的报复行动是给以色列的一个教训，是一个震慑，还警告以色列
不要予以回应，否则呢将会遭到痛击。另外呢，今天的伊朗的金价上涨得很厉害，而且呢里亚尔大幅贬值，到冲到了70万里亚尔大关，但是现在好像又开始有所回落。至于对于以色列呢，现在大部分人认为以色列不会予以回击，不过呢伊朗现在的军队可以说也是高度戒备，所以伊朗的霍梅尼机场还有其他一些机场呢都宣布到明天早上的6点都一直在取消航班，来看看到时候会有什么反应。不过伊朗的这个军队的空军司令还已经说，就是伊朗的这个随时做好了应战准备，如果对方发动了战机来袭击，那他们将会遭到严惩。好，谢谢李瑞。伊朗方面是表示随时做好准备。那么在伊朗袭击以色列之后呢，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他是首次发声。更多消息马上连线在以色列耶路撒冷的本台特约记者胡小雨。小雨你好，伊朗的空袭对以色列造成了哪些打击？那以色列国内现在有什么样的最新的回应带给我们？好的，主播，从14日凌晨，伊朗向以色列境内至少发放了300多个飞行单位，其中有部分的话呢，经过像约旦等国的时候也被拦截了其中一部分。以色列军方宣称有99%的飞行器在空中状态被拦截和击毁，但依然有落地的造成了一些伤害，其中破坏了一些以色列的军事基地，也对以色列的一些民间，比如说有一个贝都因女孩身受重伤。所以民间呢，现在大多数的学校已经休假，然后政府机构和一些工厂的话呢，也暂时因为这个会不同地区受一些影响。以色列领空有7小时左右的时间是封闭了领空，但现在已经开放。但即便如此，本古里安机场它依然有很多的航班是显示延迟和取消状态。目前就是我们查下来，并没有任何一架飞机确定是在今天能够准时的一个落地状态。因此呢，如果从后续来看，以色列军方并没有公布会采取如何进一步的行动，但根据以色列总理和国防部长的发言来看，以色列很有可能会对伊朗实施对等还击，因为以色列的话呢，会对任何对自己出手的国家也予以反击。所以那就意味着伊朗的境内的军事目标有可能是以色列反击的一个就是对象。好的，主播。好，谢谢小雨带来的回应。那伊朗表示呢，此番袭击是伊朗与以色列犯罪政权之间的冲突，美国应该远离。那么在大选背景之下，拜登政府是否会甘愿加入到中东混战呢？相关消息马上连线驻纽约记者陈英谦。英谦你好。田东你好，来给我们介绍美国方面是如何回应伊朗的报复行动的。美国总统拜登呢，其实早在2020年就预测了以色列与伊朗的战争，你有哪些最新的掌握？是的，田同。那么就在伊朗对以色列发动袭击之后，白宫已经发布声明了，强烈的谴责伊朗及其在也门、叙利亚和伊拉克的代理人对以色列的军事设施发动了前所未有的空袭。拜登说，美国将会继续支持以色列的防御行动。美国认为，在这一轮袭击当中啊，以色列展现出了非凡的能力，防御击败前所未有的袭击，这代表了以色列的敌人是无法有效的去威胁到以色列的安全的。那我们看到，在过去一周时间内呢，美国也是向当地派遣了飞机、弹道导弹和防御驱逐舰来帮助以色列击落伊朗的无人机和导弹。那昨日晚间呢，事情发生之后，拜登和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也是迅速的通了电话，整个通话时长大约是25分钟左右。拜登向以色列表示说，美国对以色列的安全承诺是坚定不移的，但是美国不会参与任何针对伊朗的攻击。那白宫消息人士就透露了，说拜登呢是不希望以色列方面去进行一个大规模的回击的，让事态去进一步升级。拜登告诉内塔尼亚胡说，99%的无人机弹道导弹都已经被拦截了，说明你已经赢了这场冲突，所以你要接受这个胜利。这也就是说，美国其实明显是想用安抚的态度去和以色列进行交流的，希望能够缓和事态的发展。好，谢谢英谦带来美国方面的回应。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对以色列展开报复性打击，而俄罗斯外交部在14号对紧张局势升级表示深切的关切，并且呼吁各方保持克制。
俄罗斯外交部发表声明指出，俄方一再警告中东地区，尤其是以哈冲突地区，众多悬而未决的危机往往因不负责任的挑衅行径而升级，加剧紧张局势。俄方期望地区国家通过政治和外交手段化解危机。俄罗斯联邦安全会议副主席梅德韦杰夫当天发文称，美国不希望中东爆发大规模的战争，是因为加沙局势不利拜登选情，而以色列与伊朗间的冲突令其寻求连任的前景再度恶化。然而美国却对俄民众丧生漠不关心，甚至利用俄乌的局势进行投资。梅德韦杰夫批评美国双标。联合国、欧盟、美、英、法等多国13号发表声明谴责伊朗。中国外交部14号回应表示，本轮形势升级是加沙冲突外溢最新表现，呼吁有关方面保持冷静克制。当务之急是切实落实联合国安理会第2728号决议，尽快平息加沙冲突。英国首相苏纳克的声明严厉谴责伊朗鲁莽攻击，再一次展示出要在其后院制造混乱。强调英国会支持以色列以及区内盟友如约旦及伊拉克的防卫。法国外长塞茹尔内就指伊朗采取如此前所未有的行动，他破坏稳定的活动已经跨越了新的门槛。加拿大总理特鲁多也发表声明，指伊朗的攻击将进一步破坏地区的稳定，令地区持久和平变得更加困难。正在中国访问的德国总理舒尔茨也透过发言人以最强烈的措辞谴责伊朗对以色列的空袭，称德国将与以色列紧密站在一起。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强烈谴责伊朗向以色列发动大规模袭击，指地区局势面临毁灭性的升级。欧盟也谴责伊朗，指伊朗这次的袭击是史无前例的升级，对地区安全的严重威胁。西班牙、墨西哥、丹麦、荷兰、挪威、捷克等国都谴责伊朗攻击以色列。凤凰卫视综合报道。无人机和导弹开道，伊朗正式向以色列发动打击。也门胡塞武装和伊拉克什叶派民兵组织也向以色列发动了无人机袭击。黎巴嫩真主党则向戈兰高地发射了数十枚的火箭弹。相关消息马上请到军事专家王云飞继续给我们进行点评和分析。王先生，有分析认为呢，伊朗在中东的小弟是火力全开，不仅为伊朗的攻击打一个前站，还意图消耗以色列的防空导弹的库存。您如何观察？是这样的，如果这些小弟一起帮忙以色列上场，将是帮助伊朗上场，将是以色列面临着难以对付的窘境。因为有多个方向同时对一个目标袭击的话，部署在这个基地周围的防空武器可能根本开辟不了防空那么多防空通道对付空中的目标。那么伊朗呢，这一次的袭击行动肯定是和胡塞武装以及呢黎巴嫩和很可能还有伊拉克境内的那些亲伊朗的武装组织呢协调行动。那么这样的话呢，就不是一个角度，可能是在180度整个扇面上啊同时展开对以色列的袭击。不管是以色列的情报保障系统、雷达探测系统还是防空导弹系统，都不可能同时对多方向来袭的导弹每一个都能精准的射击，说明呢伊朗这一次的战术设计啊应该来说比较成功的。尽管我们说确实有不少它的空中的目标啊被以色列给击中了，但是呢还是有不少目标被伊朗的这些导弹和无人机扔的炸弹可能命中了。好，谢谢王先生的分析。那么伊以矛盾激化，加沙战事久拖不决，以色列现在是群狼环伺。马上请出中国现代国际研究院中东所副所长秦天先生继续给我们进行分析。秦先生您好，现在呢是腹背受敌的以色列，您认为他能否靠一己之力全面的去扩大和升级战争？我觉得目前的形势下，以色列扩大升级这个战争或者局势的可能性还是存在的。首先我觉得是从意愿上来说，以色列有比较强的去再次升级对伊朗的打击或者报复伊朗的打击的这种意愿。那么从以色列历史上的这种行为来看的话，我们会发现
以色列是一个睚眦必报的国家，那么有谁打了他，那么他一定会打回去，那么以牙还牙，以眼还眼，那么即使没有国际社会的支持，那么以色列也有可能一意孤行。其实我们在巴以冲突的这个过程中，我们也已经看到了，其实在加沙的战争问题上，以色列也是不顾国际社会的劝阻一意孤行。那么在伊朗大规模的空袭以色列之后，那么以色列它其实这种报复的动机是很强的。那么更深层的角度来讲，我觉得以色列目前还处于一种他自己感到的战略的困境之中。也就是从巴以冲突以来，我们看到其实伊朗协调了这个各条战线上的这种轻机武装对以色列发动这种袭扰，那么以色列面临了一种多线受敌或者多线受到骚扰的情况。实际上从1973年的第四次中东战争以来，以色列就在中东实现了一家的这个军事上的独霸，他已经永恒地解决了多线和阿拉伯国家多线作战的情况。那么但是我们看到这个40多年以后，以色列又重新陷入了一种多线作战情况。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觉得以色列是非常有动力去打击伊朗，包括亲伊地区的各支亲伊朗武装的。那么未来我觉得看到这种战事升级的情况也依然是一个很大的可能。当然如果从以色列的技术的角度来看的话，我觉得他要以一己之力来袭击伊朗或者打击伊朗整个的这种地区势力，他还面临一些战备或者军备上的限制。我们知道伊朗和以色列之间其实距离要达到1000甚至1000以上的这个1000公里以上，那么以色列直接攻击伊朗本土的话，他还是需要一些战术性的这种铺垫，比如说他需要加油机中途的这种加油的服务，或者远距离的这种作战的战斗机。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好，因为时间关系，谢谢秦先生的分析。联合国安理会14号就伊朗袭击以色列召开紧急会议。那么同日，美国召集7国集团领导人会议，协调外交回应措施。相关消息马上连线驻纽约记者陈英谦。英谦，对此消息你有哪些最新的更新带给我们？会在今天下午4点召开有关于伊朗袭击以色列的紧急会议。那这个会议呢是以色列方面提出的，并且以色列还提出了2点要求。第一，就是安理会要谴责伊朗此次袭击。第二，就是要将伊朗的革命卫队认定为恐怖组织。根据我们了解到的最新消息，这次会议呢其实不会就任何决议进行表决。总体来说，应该还是各国去陈述表态，伊朗、以色列都会参会发言。以色列也很有可能会借此会议去宣布可能会对伊朗进行的回击。那么安理会是否有可能会谴责伊朗呢？我个人认为是不太可能的。在4月初伊朗驻叙利亚使馆遭到以色列袭击之后，安理会也同样召开过紧急会议，不过呢未能够通过任何谴责的声明，主要原因是美国、英国、法国反对，俄罗斯当时也批评西方国家搞了一个双重标准。因此呢今天安理会预估也很难发布任何谴责伊朗的声明，因为俄罗斯很可能会极力反对。而且伊朗方面也已经明确表示了，说这一次袭击是根据联合国宪章第51条行使的自卫权，它是合情、合法、合理的。而美国方面呢，所以决定组织一个外交舆论上的声势，所以呢今天拜登会召集7国领导人进行一个协调一致的外交反应，去回应伊朗的袭击。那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就说了，未来几个小时和几天之内会和中东地区和全球的盟友进行磋商，美国不寻求冲突的升级，也会承诺持续支持以色列的防御行动。好，天童。好，谢谢英谦。那相关的话题呢，我们继续请到郑先生给我们进行分析。郑先生，我们看到从俄乌冲突到以哈战争，再到这次伊以战事的这个升级啊，为什么联合国它总是受到外界的批评？它又该如何的去更好的发挥自己的作用？从以色列和伊朗这次冲突来看的话呢，未来一段时间我们可以从3个方面来观察这次冲突朝着哪一个方向来发展。一个呢就是以色列和伊朗的冲突会不会进一步的扩大，也就是说呢以色列会采取什么样的一个措施来反制或者叫打击伊朗这个是从战场本身来看。第二个呢就是外交呢就是从目前来看呢，俄罗斯、中国也包括印度都
表示极力的关注啊，极其的关注这个事情的这个发展，要求呢各方保持克制。那么接下来就是联合国安理会啊，应以色列的要求要开一个紧急的会议讨论这次冲突。那么刚才应倩也做了比较详细的一个说明，联合国安理会开会的话呢，显然不会达成任何的一个声明啊，或者说呢来谴责任何一方。从这件事情上来看，应该说伊朗占据的理由更充分一点，因为毕竟以色列对大马士革伊朗驻这个叙利亚的一个官邸进行了一个攻击，它是明显的违反了1962年维也纳外交关系公约的啊。那么伊朗是采取了一个自卫啊，根据联合国宪章第51条采取一个自卫，所以呢从理由上来讲啊，应该说德黑兰占据的理由更大一点。但是呢因为以色列他也会为自己的行动来进行辩驳啊，他比方说伊斯兰革命卫队是一个恐怖主义组织，伊朗呢经常支持地区内的一些武装来攻击以色列，威胁以色列的安全等等，所以呢两家的一个争吵没有任何的一个结果啊，俄罗斯和中国也不会站队啊，显然美国是支持以色列，这是可以肯定的。因此呢从安理会啊开会来讲，不会有一个任何的一个实质的一个结果。再加上刚才你提到，就是俄乌冲突也好，哈以战争也好，都没有具体的一个行动出来啊。那么因此呢从以色列和伊朗的这次最新的一个冲突来讲呢，恐怕也很难有一个实质性的一个具有约束力的一个声明或者是一个行动。好，谢谢郑先生。那么在当地时间的14号的凌晨呢，以美国为首的国际联盟战斗机在叙利亚东部戴尔祖尔省的上空密集的飞行和盘旋。另据以色列媒体的报道，美英战机当天也在伊拉克以及叙利亚的边境击落了部分伊朗无人机。而早前为了防止伊朗大学报复，美军艾森豪威尔号航母和阿里伯克级驱逐舰也已经驻扎在地中海和红海协防，这也标志着拜登政府对于伊朗的强力威慑。好，我们继续请出军事专家王云飞先生。王先生，美国的协防您认为对于伊朗会造成多大的震慑的作用？美国的反无人机和反导的技术呢，应该说确实是世界一流的。如果美国在波斯湾靠近巴林的地方部署它的伯克级的驱逐舰，那么使用标准2或者标准3打击伊朗发射的无人机和弹道导弹，还是命中率还是挺高的。对付在红海附近也门武装发射的无人机和弹道导弹，只要在红海这个地方部署航母编队，或者是伯克级驱逐舰使用标准2、标准3导弹，或者是海拉姆的近程反导武器拦截无人机和弹道导弹、巡航导弹，这个概率也是挺高的。所以说，以色列说拦截了99%的空中目标，实际上呢，很大一部分是美国在伊拉克、约旦或者其他国家上空给拦截成功的。在陆地上，美国也有10款左右的反无人机的武器，比如说吸血者这一个吸血鬼这一型的反无人机武器，在美国的陆军部队啊有大量的装备。美国陆地上有10款反无人机的导弹，或者是微波武器、激光武器等等等等。为什么说美国在伊拉克上空、约旦上空，甚至叙利亚上空击落了那么多无人机和导弹呢？其实美国的作用是主要的，因为以色列它的防空武器主要部署在以色列境内，而美国的这些防空武器呢，部署在以色列附近的各个国家都有。所以尽管说美国拦截掉了一部分的伊朗的无人机和导弹，但是实际上情报保障可能90%以上是由美国来提供的。好，这样才使得以色列的防空系统拦截无人机和导弹的命中率有那么高。好，谢谢王先生给我们带来的分析啊。那美国呢是预计伊朗或者代理人不会攻击美军，但是也正在采取措施以防万一。我们也请出中国现代国际关系研究院中东所副所长秦天先生继续给我们分析。秦先生，伊以紧张局势在加沙战争的大背景之下，您认为对于美国的中东政策构成怎么样的极限挑战，您如何观察？
我觉得这次伊以的冲突确实给美国的中东政策带来了新的挑战。其实我们观察巴以冲突以来，这个大半年中，实际上美国的中东政策基本上处于一种，我们说叫疲于应付也好，或者是叫处于一种危机管理的状态，也就是，牵扯到美国的危机一个一个的接连发生。那么从最开始的巴以冲突，到后来胡塞在红海袭击航运的行为，那么导致了美军和胡塞武装之间的冲突。那么再后来是黎巴嫩真主党和以色列的冲突，使得美国非常担忧。那么现在我们又看到伊以之间的冲突的升级，有可能进一步将美国卷入这个中东的战局。我觉得现在对美国来说，一个特别突出的矛盾就是在于，当美国需要去有一个更平衡的中东政策的时候，它需要跟中东的各方势力去平衡的打交道的时候，但是它又受限于它传统上亲以色列或者支持以色列的这种政策。我们知道传统上美国和这个所谓国内有这个犹太人的游说集团，那么使得美国的整体外交政策，尤其是中东政策，是完全朝着亲以的方向发展的。那么同时，但是美国为了去维护它在中东整体的这种利益，它又需要和阿拉伯国家甚至和伊朗去进行一定的这种协调和交易。那么在这一次的伊以冲突中，美国的主要的态度还是希望不要事态升级，那么不要太多的牵扯美国的精力。拜登总统还希望将他的主要的精力集中在国内的这个选情上。那么在这种时候，恰恰是以色列特别主动或者特别积极的想挑起中东的各条战线上的战火。好，那么这就使得美国现在的中东政策面临着非常大的矛盾，他既不想卷入中东的冲突，他又因为支持以色列而可能会卷入这场冲突。好，谢谢秦先生的分析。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13日晚至14日的凌晨，对于以色列发动大规模的空袭，中东多地的空中都可见爆炸的火球。在伊朗向以色列发射无人机和导弹后不久，叙利亚首都大马士革14号凌晨1:50左右传出密集巨大的爆炸声，持续约2分钟，还有在空中因爆炸形成的火球落向地面。约旦从13号晚开始暂停所有航班进出并关闭领空。有消息人士表示，约旦空军拦截并击落了数十架侵犯其领空、飞往以色列的伊朗无人机。黎巴嫩公共事务和交通部长哈米亚13号晚宣布，鉴于当前地区形势，出于对黎巴嫩领空安全的重视，公共事务和交通部宣布采取临时性预防性措施，黎巴嫩决定临时关闭领空。沙特阿拉伯外交部14号发表声明称，沙特阿拉伯对地区军事升级及其影响的严重性表示深切关注。凤凰卫视综合报道。中东局势持续紧张，而美国早前呼吁中国运用影响力阻止伊朗袭击以色列。我们继续请到郑先生分析。郑先生，现在中国和上合组织又该在中东问题上如何发挥作用？本来呢，以伊冲突呢，应该说和上合组织没有直接的关系。但是呢，2023年7月份的时候呢，伊朗正式成为上合组织第9个成员国。因此，从间接的层面来看，这场冲突也和上合组织有一定的一个关联。到目前为止呢，我们还没有看到上合组织发表声明啊。我相信呢，在某一个时间，可能的上合组织秘书处就会发表一个声明。从中国的角色来看啊，确实布林肯和这个王毅呢通过电话讨论过中东的最新的一个局势啊。那么上合组织怎么样来发挥一个作用，其实呢是很难来讲的，因为呢上合组织，作为一个整体啊，它可能对其中的某一个国家，就是对成员国的某一个国家影响力是有限的。那尽管呢大家都遵守上合组织的宪章，但是呢如果一个国家单边的采取行动的话，上合组织是很难去阻止啊。比方说俄罗斯和乌克兰发生直接的冲突，那上合组织的话其实也没有更多的一些办法直接来影响俄罗斯。那么关键是这样，就是上合组织一定要打造在地区内的作用啊，也就是说呢，在中亚地区、在中东地区，其实呢不允许有安全真空出现，但是如何达到这样的一个目的，从目前来看的话，上合组织确实呢面临着极大的一个挑战，因为无论是中亚地区还是中东地区，本身错综复杂的地缘政治啊，以及包括各种的矛盾都在激化当中，那么上合组织啊唯有通过一些大家共同认定的一些目标，比方说打击三国势力，加强人文交流和经贸投资的交流，其他的方面的话很难去
有一致的一个行动，比方说以伊冲突，那么上合组织就很难去管控伊朗也基本上没有这样的一个能力。当然了，从上合组织发展的整个的情况来看，其实呢对发展新的成员一直呢学者有不同的一个意见，比方说发展印度巴基斯坦加入上合组织，以及发展这个伊朗加入上合组织，是不是一个非常正确的一个决定？从学术层面上来看，它确实呢存在着不少的一个争议。从目前来看，上合组织因为发展了这些成员，一方面给自己的发展扩大增添了一些影响力，但是呢也带来了一些副作用或者叫一些负面的一些影响。因此呢，关于这个问题，恐怕呢学者还会继续的来讨论。但不管怎么样，伊朗这次的行动可能呢会对上合组织作为一个整体带来一定的负面的一个效应。好，谢谢郑先生的分析和您的观察，也感谢各位的收看这一次伊朗报复特别节目。我们也将继续跟踪报道后续的相关消息，敬请留意。胸口，取一个如今是做肉，那些。